人人都爱听，但有些称赞男生听起来却有可能会误会成别的意思，甚至还会以为你是在讽刺他呢。卡尼，这是送给你的，希望你喜欢哦。哇 ，baby， 你太贴心，太可爱了。你真的好可爱哦！卖遐大声，恁爸拢素素素还可爱呢哦。弟弟，我最喜欢你这样软软的了。妹子啊。